这期视频分享一个维修电路案例。客户描述，空调开的时候会导致这个插板突然没电，然后空调也没电，然后过一会儿呢，它又自动又来电了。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这种情况我们大致可以判断为有线路虚接的地方。那我们就先顺着这个线来理一下，到哪儿？到这儿。到这儿的话，就是这两根线啊，出线端看看线有没有压紧。这个没问题，这个也没问题，这个也没问题，也没问题。那我们再来检查一下它的上端。上端看一下，现在电闸我已经拉掉了，看看这个零线压得紧不紧。零线挺紧，火线呢也可以。再来看这边这个，有这个明显的有松动，看到了吗？然后这根线再看跳线过来的，跳了这么长一段，这个线我们来拉一下试试。有，就是这根线，看到没？根本就没有压进去，而且看到这个有明显打过火的痕迹啊，看到了吗？碳化，就是这根线的问题啊，这个里面没有压紧，所以导致虚接。再来看一下这个零线，也是一样子的，一下子就拉出来了，没有压紧。接下来把这些线没有压紧的地方重新压紧，打过火的线头处理一下，就维修完成了。